哈尔基迪基，希腊的隐藏宝石。哈尔基迪基位于蔚蓝的爱琴海和拥有青翠山脉的北希腊之间，是一片拥有令赞叹不已景色的地方。它拥有三个独特的半岛，每个都有自己的魅力和美景，为每一位游客提供了理想的旅游目的地。跟着 DAI Tourist 自由人更近距离地了解哈尔基迪基吧。卡桑德拉 Cassandra 是三个半岛中最受欢迎和国际化的，它拥有热闹的城镇、美丽的海滩和精彩的夜生活。在这里您可以参观阿菲托斯村庄 Aphidos， 欣赏其传统的食物和风景如画的小巷，或者您可以探索卡利的亚 Calatia， 这是一个活力十足的城镇，有着多姿多彩的夜生活、餐厅和商店。西索尼亚 Sidonia 是三个半岛中最野性和不为人知的地方，拥有原始的海滩、隐蔽的海湾和令人惊叹的自然保护区。在这里您可以穿越西索尼亚国家公园的松树林，在卡拉米茨 Kalamitsi 和库佛斯港 Porto Cofo 的隐蔽海滩上放松身心。您亦可以参观帕德嫩神庙 Parthenones 传统村庄，那里有食物和美丽的景色。阿索斯山 Mount Athos 是哈尔基迪基的精神中心，是20个修道院和无数小教堂的所在地，每个都有其独特的历史和建筑风格。虽然只有男性游客能够进入阿索斯山，但女性仍然可以欣赏周围海岸线的壮丽景色和海滩。到哈尔基迪基旅游，没有品尝当地美食和游览当地文化地标，将会让您的旅程缺少了些什么。在海滨小酒馆品尝新鲜的海鲜，品尝著名的当地橄榄和羊乳芝士，或在当地咖啡馆享受传统希腊咖啡。参观奥林索斯 Olynthos 这个古老的城市遗迹是了解哈尔基迪基文化遗产的绝佳地点。这里保存着古希腊城市的遗迹，并且经过精心保护和修复，现在已经成为一个引人入胜的考古遗址。此外，如果您喜欢现代艺术，不妨前往波利伊罗斯市 Polygyros 的市立画廊参观当地的现代艺术展览。对于那些热爱冒险的人，哈尔基迪基提供了各种水上运动和冒险活动，例如皮划艇、划板、风帆、潜水，甚至滑翔伞等。您也可以通过参加潜水课程或浮潜游览，探索哈尔基迪基的水底世界。对于那些追求豪华享受体验的人，哈尔基迪基提供了世界一流的度假村和水疗设施，您可以在宁静的环境中放松和恢复活力。沐浴于阳光中，享受游泳池边的惬意，或在星空下享受浪漫的晚餐。哈尔基迪基以其令人惊叹的自然美景、丰富的文化遗产和无穷无尽的放松和冒险机会而闻名，是一颗希腊的隐藏宝石。那么您还在等什么呢？来哈尔基迪基，发现它的神奇之处吧。